男嘉宾小刘22岁，来自山东自由职业；女嘉宾小霞23岁，同样来自山东，美容师。来，有请两位，有请。欢迎两位哈。谈了几年恋爱？3年了吧？怎么认识的呀？当时我是在老家一家台球俱乐部做教练，然后吧，那会儿他去那边打球，一来二去聊着聊着也有了感情，然后我们就这样走到了一块儿。今天来的目的是什么？谁能告诉我？我为他付出了那么多，但是他一点都不理解我，而且经常吵我，不管他做错了什么事都怪我。你能给我们举一个例子吗？因为他是打台球的嘛，上次我就跟他去球房去打球，然后我就看他那个杆儿挺好的，我就特别感兴趣，然后我说，哎，我试你的杆儿吧，然后他就给我拿过来，我就试了，不小心就给他磕了一下啊。球厅里那么多的人，他又守着那么多人，就开始冲我发脾气。当时也不是说像他说的那样磕了一下，他说的挺轻松的，当时给我磕了特别大的一个坑，完全就影响到我那根球杆的使用了。当时我那根杆我刚到手也就2天的时间吧，我特别爱惜，身边的人都知道我拿球杆比自己的女朋友还爱惜，没有人敢用我的杆。他给我磕成那样，我生气啊！当时他还一点认错的态度都没有。但是你都说了好几个星期了呀，你总拿这件事来说我。哎，你现在打球的时候去球房还拿他的球杆吗？不，我从那以后我就再也没有拿过他所有东西，因为他视不包如命。其实像打球的人，球杆。可能特别喜爱钓鱼的人，如果是职业钓手的话，渔具这个我倒觉得你可以原谅他。对，这不是他故意的。对。那其他的东西他要弄，你不会那样吧？如果说除了台球之外的话，可能那个东西如果对我没那么重要，我也不会去生那么大的气。除了对球杆之外，他还会把什么样的责任往你身上推呢？就比如说上次他需要去打一个特别重要的比赛啊，他就是比赛前需要就是精心准备，然后就抓紧练球，然后我就给他打电话嘛，我说你带我出去玩1天嘛，然后他就。真的就是我，因为我当时我也冲他撒娇了嘛，当时他心一软，然后他说行，那天真的我俩就出去看电影、吃饭什么的，玩的都挺高兴的，他还挺开心的。但是他比赛的时候第一轮就输了，上来就怪我，就说我还本来想去安慰安慰他，结果就上来就冲我骂了一顿，我真的我为什么呀？太委屈了。因为确实，我每次有重要的比赛之前吧，我会好好的去安排一下时间去练几天球，手机我都会调到静音放到旁边。但是他老是给我打电话，我拿起手机一看全是未接，我就想着给他回个电话吧，以为有什么重要的事儿。结果他就在那头就跟我撒娇，老说我不陪他，我实在受不了他的软磨硬泡，然后我就跟他去玩了1天。结果到比赛那天，我真的我手感全无，一点状态都没有，第1轮就下来了。你的意思就是说，职业球手啊都不能谈恋爱是吧？也不是，就是他们一旦有感情，他们就出不了成绩了，是这意思吗？也不是那个意思，因为我吧，可能说现在也还没有达到那个太顶尖的水平，我需要说在比赛之前一直练球来保持我的手感，这样我能发挥的更好。那你跟他说呀，你说我得比赛呀。因为上次他没告诉我呀。除此之外，这人怎么样？当时我还只以为他在台球方面啊跟我就是这么较劲儿，然后特别敏感，然后我从那以后我就再也不敢动他的关于台球方面的事儿，然后比赛输赢我不敢问了，怕他又赖着我。然后结果呢，就那之后，然后我们俩就开始了异地恋，然后他就从老家去了天津。你现在在天津生活啊？没有，我是在去年的时候，那段时间，因为我在老家确实感觉这个台球氛围确实很差，老家那边，我也想这个提高一下自己的台球水平，然后我就决定到外面晃一下，然后我就到了天津。他不是到了天津嘛？因为他是想来这儿练球。我说你到外面好好练球就行了，因为他妈也是一个人嘛。然后我说你妈的事就由我来照顾你妈吧哈。然后后来他就从天津，然后又到了衡水。我知道他一个人在外面确实也挺辛苦的。然后他就给我打电话说，哎，要不你来衡水陪我一段时间吧啊。当时我工作确实是挺好的，我就不顾我爸妈的反对，我就把那个工作给辞掉了，我就把家里一切都放下之后，我就一个人就到了衡水去陪他。刚开始去的时候还挺好的，结果没过了2个星期吧，他就打完球回去就耷拉着个脸给我看。我就特别不明白，我就问他怎么了，我以为你是觉得委屈了，我是来帮你的，你给我耷拉脸，为什么？因为当时他老拿辞职那个事儿来跟我说，就好像
他当时为我做了多大牺牲一样。但是他那个工作其实自己早也就挺厌倦了，感觉也看不到什么希望。他那会儿辞职之前做什么？也算是个铁饭碗吧。但是他自己也是经常跟我抱怨，说那个工作挺无聊，并且在那里面老受气。其实辞职这事儿不能怪我，如果说他这么讲的话，我感觉我也挺委屈的。哎，那你心里怎么看这件事儿呢？你是感激他呢，还是觉得这是你自己的事儿？反正每个人都有自己的选择吧。他既然说当时是选择辞掉工作去陪我，这也是他自己的选择，我没法去特别的干涉他。他那段时间在衡水吧，还特别的对我还疑神疑鬼的。比如说有一次晚上我回到家之后，有个顾客问我台球杆的问题，因为我那会儿我也顺带着做一些器材的销售嘛。然后我就想跟这个顾客聊一下，我在跟顾客聊着呢，他突然出现在我身后，然后要抢我的手机。但是我的脾气，说实话，我挺了解我自己，我脾气也挺急啊，我就不能给他看。你越是怀疑我，我越不给你看，我就把手机屏幕关了。两个人就这样硬生生的僵持了一宿。你知道我为什么要看你手机吗？就在前2天啊，也是大半夜的，我出来上厕所，我看他在沙发上拿着手机，然后在聊天，然后他就一直在笑，然后我就过去了，瞥了一眼，他跟一个女孩就在聊天，聊得挺暧昧的。然后我问他，把他问急了，他就跟我说：“哎呀，我现在我不爱你了，我已经爱上这个女孩了。”就是那天晚上还特意拿出他给那个女孩写的那首诗，还给我看。当时我就想，我来衡水是为了什么呀？是吧？我不就是为了想来帮他吗？等于你是一心一意要去帮他。对。然后他说他比赛压力大。对。但是你发现他喜欢上其他的女生，或者他自述，这个到底是气话还是真的呢？我先讲讲这个女孩吧，主持人，确实是有这么一件事儿。我跟那个女孩其实认识挺早，在她之前，并且我当时追过她，也是打台球的一女孩。后来吧，她出现在我生命当中，然后我就选择跟她在一块儿了，跟这个女孩也没有联系，直到去年出去比赛，我们见面了。这个女孩可能又反过来对我有点感觉了。那你喜不喜欢那女孩啊？我感觉我可以喜欢她，我也可以喜欢她，但是我最后选择的是跟谁在一起，我选择其中一个，我是这样认为。啊，你当时的选择是谁啊？当时因为也是天天跟他吵架，当时就有点犯浑，然后我们两个在衡水分手了吧。那后来怎么又复合了呢？因为当时我想跟那个女孩在一块儿，我就专程我跑上海去找了她一趟，因为我们已经分了，然后去找她，我想看一下我们到底是不是合适。去了之后没待多长时间我就回来了，她在那边我晚上到的，她一直在打球，打到天亮。也一直没顾得上一块吃个饭聊聊天这样，然后也就回来了。我没有回衡水，当时我心里其实已经有了答案了，我还是可能这个选择我做错了这一次。后来呢？后来我去了北京，待到快过年的时间，我突然接到家里的电话，然后家人告诉我说我父亲去世了。当时我脑子一片空白，订了最早的票回老家。但是时间最快的票是到济南那边，离我家还有点远，我需要找个人去接我，因为我着急回去嘛。已经是晚上了，当时我莫名其妙就拨通了他的电话。等到我出站的时候，他跟他弟弟已经在门口等我了。然后家里的那些事儿，我父亲的后事儿，几天的时间都是他一直在跟我忙前忙后在处理。你那个时候就等于原谅他了是吗？其实吧，就是在衡水那段时间，他是1个月不在的，他是在外地打了1个月的比赛，然后我就在衡水一直等到他回来，他就跟我说分手，然后我就二话没说，我说行。那天晚上我就自己买了火车票，他还算有良心的，就把我送到火车站，我自己一个人哭着我就回去了。但是我真的是我还是挺爱他的，因为爱他才去的衡水嘛。然后我跟他妈的感情也挺好的，我就还是去照顾他妈妈。不管是他在外面发生了什么事，我都想替他去分担，家里的事就不想让他再去管。等于实际上你们俩的这段情感走到今天，也算经历过了一些波折，对吧？那怎么今天要站在这个舞台上呢？因为回来之后嘛，他刚开始对我就是超级的好，就是跟换了个人一样。然后后来，我就感觉他脾气就又越来越大了，又恢复他原样了。为啥？因为我感觉我在老家这边啊，确实是每天压力真的很大。一是没有人跟我打球，二是我回来之后也赚不到什么钱，加上我还要外出打比赛，真的压力挺大。有时候我都
不知道自己在讲什么，有时候控制不住是吧？对啊，你是不是觉得这段感情当中你一直付出好多，但是得不到任何的回应？对他根本就不理解我为他做的这一切。我感觉有时候有一些事情，他也不会去跟我分担，并且有困难了，他完全帮不上我。就拿个事儿来说吧，上次我要买车，我把那个首付的钱都凑齐了，临时的我准备去提车了，有一把杆儿特别好，然后限量版的，我要收过来，以后肯定还有价值嘛。我把杆儿买完之后，我那个钱差了一点儿，然后我就跟他讲，我先借他一下，等车买回来之后，我还分期顺便把他的钱给还了。是借，不是跟他要，但是他就是死活不借给我。因为我挣的钱啊，大部分都是在我妈那儿，我就一个月就有几百块钱的花销，很难跟我妈开口要这个钱。然后再说了，他自己是没把钱给分配好，还去买杆儿了，就差我2000块钱就把这事儿赖在我身上。回到家啊，他就拿这件事冲我发火。这次你来是希望挽留他，对吗？这次我来吧，我也是感觉平时有些事儿他总是不知道自己做错了。他既然说想要上台，他想发泄一下他心中不满，我也想让大家看看有些事儿是不是他做的不对。你还觉得他不对，对吧？也就是说，你今天来并不是想挽留他，而是在他跟你提出分手之后，你还想跟他掰扯掰扯，是谁对谁错，是这意思吗？我感觉我没做错什么呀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听听老师们怎么说吧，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，来。到底是要选择一个你爱的人在一起，还是要选择一个爱你的人在一起？这个问题在你身上出现了，你其实心里一直有一个疙瘩，你这个疙瘩就是我放弃了一个我曾经喜欢过的人。你虽然也是我喜欢的人，但是相比较你更喜欢那个女孩，但是你却选择了跟她在一起，所以你心里这个疙瘩就是什么呢？我放弃了一个我那么喜欢的女孩，我选择跟你在一起，然后你什么事都不理解我，什么事都不帮我，可是你的眼睛里面看到的是你觉得他没有帮你做的那些事，但实际上他帮你做了的那么多的事情，你为什么视而不见呢？因为不够爱，你只为你自己而活。在你遇到人生最重大的一个危机的时刻，是谁出现在你的身边？其实你不是不知道，不是不感谢，只是当这种感谢慢慢的随着时间推移过去之后，你又回到了曾经那种状态。那只有一个理由解释，就是你不够爱他。对于姑娘，我想说的是，在一段感情当中，如果你付出了很多，却依然看不到这个男生的理解，然后他还在抱怨你不理解他的时候，我觉得你就应该考虑停下来，好好审视一下这段感情，你在这段感情当中的位置。这样的话，对于你来说不至于损失太严重。如果要是继续走下去的话，可能意味着以后所有的时间里面都是你在付出。所以接下来我不知道你怎么选，但是我觉得你的付出他能看得到，只不过可能在他心中没有那么重要。好，谢谢。好，谢谢沙老师。我特别同意莎娜说的，你不够爱他。你从上来到现在一直抱着手臂，你在抵御我们，你也在抵御他给你的那份爱情。你知道他是爱你的，对吗？你也知道你不够爱他，对吗？其实你今天来，我很清楚你的目的。你不想世人诟病你在这场爱情当中付出的太少，实际上你心中也有自责，你没有办法给他全部的爱，也许是你心里爱着别的人，也许是这个女孩不够让你那么用力的去爱。总之你们的爱是不对等。其实爱情当中是没有对错的，只有我们不要让自己受伤害，也不要让对方受伤害，尊重自己，也尊重对方。可能这一点你做得不够好。当一个人有挚爱的职业，又有爱的女人或者是男人的时候，成熟的男人绝对不会说我的球杆比女朋友重要。也许在你心中这个阶段，
我事业是放在第一位的，我的拼搏努力是我此刻最大的价值体现。但是女朋友的爱，我们也是在生命中非常重要的。我们只有分阶段的重要事件，而不能去类比职业和爱情谁更重要，对不对？所以你不够成熟，不要抵抗全世界，打开你的心，去爱你的职业，也去爱人。谢谢。好，谢谢杨老师。来，涂老师。我也算是半个台球爱好者，我也认识过很多职业赛的一些选手，很多人比他投入付出要刻苦的许多。一个词现在经常的被提起，就是所谓的精致的利己主义者。但是除了精致的利己主义者之外，还有一种人，是叫粗糙的利己主义者。之所以说精致的利己主义者精致，是因为他们虽然利己自私，但是他们擅长表演，擅长装得不那么利己。但是粗糙的利己主义者完全是明火执仗，自私的非常的浅显。你是不会成功的，你也不能成功。你要是一旦成功了，生活当中所有的人都成为了你的点缀。当然你在没有成功的时候，你也没有太把周围的人当回事儿。但是如果你要是失败了，就会成为身边所有人的灾难。就像你在和他的相处过程当中，所有失败的一些因素你全都归咎于他的身上，而从来不找自己的问题。别人对你全心全意的付出，你的理解是你是咎由自取。当初他排除万难来到你的身边，你当时在台上的评价是，我不去评价他的行为，那是他自己的选择。所以说姑娘，无论是你在他身边，又或者是照顾他的母亲，其实都是你咎由自取。你应该听得出他的话外之音，我没有逼你这么做，没有一丝感恩之意。这话就像白眼狼说的一样。但是当你稍微忽视了一点他的感受的时候，他就会说你很自私。你看我买辆车，因为我进货花了点钱，就让你补上点钱，你都不愿意，你太自私。但是你在说别人自私的时候，你可曾想过他对你母亲的付出？你可曾想过他一直待在你身边，默默地照顾你？别人就是没有拿出几千块钱来给你买车，你就说别人自私。你有多自私？孔子说，唯小人与女子难养也，近则不逊，远则怨。你就是典型的小人。可你近了一点儿，你就整天趾高气扬，自己不可一世的样子。你还没成为台球冠军呢，别人稍微疏忽了你一点，你就整天埋怨个没完没了。你还有一些致命的弱点。如果事业不顺，你应该努力的去练，但他没有，他选择的是见异思迁。上海的女生拔腿就走，说走就走，是那么的无情。但是当遭遇失败，跟那个女生不能相处的时候，他又能瞬间的回过头来找你。一般的人大概是脸皮没有这么厚的。当初我抛弃了你，我说走就走，我回来我怎么好意思再找你呢？我愧疚啊，我应该自己打自己的脸，我辜负了一个好姑娘啊。但他不一样，他说回来马上就回来。所以说你这样的人是不能成功的，因为你还太冷漠。一个又自私又冷漠的人，怎么可能对自己的事业和自己的爱人保有一份热情和一种热诚呢？不可能嘛，他怎么可能成功呢？他成功了，那真的是这个世界真是奇了怪了，太阳从西边出来了。你是个没有爱的人，但是更让人生气的不是你的自私自利，而是你自私自利你完全不知道。就像最后你所说的，我认为我没有什么错，你没有错吗？你对得起你自己的良心吗？你去问问你的母亲，这个女生是一个什么样的女生？她对你所有的付出你都眼瞎了看不到吗？你可以不领受她的情，但你不能侮辱别人的善良，践踏别人的善良。你所有的行为都在说一句话，你爱我与我无关。
那是你自找的。咱们是一个人，是一个男人，而且你从事的这项运动也是一项绅士的高雅运动——台球。当你非常绅士的穿着马甲、穿着笔挺的西裤，在那打台球的时候，你可曾有点绅士风度？你有吗？所以拜托你摸摸你的良心。如果你将来你还想在事业上走向成功，你还想组成自己的家庭，咱们能不能不要这么自私？想一想别人的付出，行吗？女生，我想告诉你的是，一个人在这长足的一生过程当中，他的能力会有比较大的变化，他的品行不会有太大的改变。与其一昧的付出让别人践踏自己的善良，你为什么不把自己的善良去奉献给那些懂得欣赏他、懂得珍惜他的人？我们的一生可以付出，不计较回报，无怨无悔，但是我们至少要付出给那个懂的人。即便对方自私，享受你的回报的同时不给予相同的回报，但是他至少要领情啊，别人不领情啊，那你又何必呢？所以我觉得，既然你曾经这样热烈的去爱过，也不算是一种失败，至少你付出过。但是你要切记，善良一定要付出给懂你的人，好吗？就这样。男生啊，成不成功不重要，谈不谈恋爱也不重要，你得学会有人味儿。说给女生听，有一点咱们记住就行了，我得对我好啊。我一看我付出的是块石头，我别再付出了，记住了吗？人可以有性格的缺陷，但是不能有缺失。你把那个丢的东西找回来，兄弟。你今天最后的时候跟女孩说声对不起吧。一起进入内吉天和古方红糖真情60秒。其实吧，我还是挺爱他的，要不的话，我干嘛为他付出那么多呢？是。你说他今天来到台上，就是我这么难过，他有一点哄我的意思都没有。你如果真的失去了我，你不感觉你会可惜吗？难道就不会感到心疼吗？我感觉我们俩真的是没有未来。有些时候我也希望你能多去了解一下我，了解我做的事情，然后或多或少的能够简单的帮我一点小忙，因为我确实每天承受的压力其实挺大的，你也知道。多点理解吧。谢谢两位，请回。来，请开门。来吧。我感觉这么多年，起码两个人现在，就算像老师们说的没有那么爱，但是已经是有那种感情，一种像亲人一样的那种感情了，已经是分不开了两个人。有时候我嘴是硬，但是我心里还是爱他的。今天也没有机会跟他说这一句对不起，希望过后你能看到的话，能原谅我吧。好，谢谢，谢谢，回去吧。啊，来这边走啊，谢谢老师，谢谢。